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29公司台语台的暗新闻，我是陈怡芝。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Costco 一款冷冻梅仔验到 A 型肝炎的病毒，卫生局通知2000外有买的人要注意，因为 Costco 一开始唔提供名单，罚款30万。前总统马英九去希腊参加论坛，批评蔡英文讲台湾甲中国无牵连是违反宪法，爱回实的。来看美国卖场 Costco 卖一款冷冻梅仔。和高雄市卫生局验到 A 型肝炎的病毒，不过有17000公斤已经卖出去啊。卫生局目前在追查商品，找到2400外消费者用简讯甲通知。不过因为一开始 Costco 无愿意提供名单，去互卫生局罚30万。卫生局人员所提就是被验出有问题的冷冻的梅果，因为被验出 A 型肝炎毒素呈现阳性，所以讲真侪消费者拢来退货。高雄市卫生局讲，依据好事多所提供的消费资料，卖出去的数量有17000公斤，也掌握高雄市2400多名买到的人，也伫二备用简讯来通知。不过对着一开始好事多故作提供消费资料，卫生局是依法开罚30万块。针对好事多未及时配合提供销售清单的部分，卫生局已依据《传染病防治法》第43条，处以新台币30万元罚款。高雄市卫生局讲，违反食品卫生管理法的部分，会依据所造成的影响的规模、严重的程度甲相关情节综合评价了后，处6万以上2亿以下罚款。而好事多除了甲物件拢收起来以外，也开放退货。医师也提醒，若民众出现发烧、规身躯人身无爽快、食袂落、会吐甲腹肚无爽快，大只急性 A 型肝炎疑似症状，要赶紧互医生看。我们的眼睛变黄的时候，有黄疸出来的时候，这个就是一个很厉害的一个肝发炎的现象。1%的人可能会变成猛暴性肝炎。通常急性肝炎不严重，致死率也低。那大概是3%，而且比较集中在本身就有慢性病的患者。医师讲 ，A 型肝炎的稳状期有2个月，患着 A 型肝炎的死亡率是3%。也不过医师也讲，那建立免疫性肝炎致死率8%。联好事多讲，已经赶紧把这商品全部拢收起来，对着造成会员无方便，感觉真失礼。也不过消基会批评好事多无做好这个监控，那后续记着消费者的申诉，无排除协助消费者来拍这个团体官司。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白宫前国安顾问普顿来台湾访问，今仔日发表演说，讲到中国威胁，佮讲台湾主权独立，伊认为美国应该甲台湾建立正式外交，嘛要扩大区域合作，做伙保护、做伙防卫，互中国唔敢拍台湾。美国白宫前国安顾问波顿来台访问，头一场公开活动就是参加第12届海内外台湾国事会议，佮以台湾当期安定会议发表演说。波顿讲到中国威胁，提倡美国应该甲台湾建立正式的外交关系，美国也爱派更加侪的军舰通过台海，确保自由航行权。中华武器供应力量，赶紧补助对台武器交换的空棒，才会当吓惊中国。Now, on the political military side, I think there's a lot more bilaterally we need to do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Taiwan. I said in 2000, so 23 years ago, that the United States should extend full diplomatic relations to Taiwan. 波顿指出，相同承认基地，认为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刷落来台湾下明年2024大选，波顿也指出，听到真侪关系无应该惹事的讨论。也毋过，伊认为只要台湾存在，中国大家拢会感觉很麻烦。对此，将中国威胁对世界公布，加共同保护参自我防卫，都会变得真重要。Not just in the military space, not just making Taiwan a porcupine. The more Taiwan is embedded with other countries in collective security, collective defense efforts, the lower the likelihood that China will take military action. 波顿也强调扩大区域安全合作的重要性，呼吁欧盟等其他国家也采取更加侪的措施来应对中国威胁，像派出军舰到台海，互中国知影武力攻击台湾会有什么款的后果，也需要研究安怎影响中国封锁台湾对全球造成的经济冲击。记者综合报道。副总统赖清德今仔日去高雄参加后援会成立大会。赖清德讲，明年的大选唔但影响民主政治的发展，嘛牵动亚太局势，希望民众支持民进党。啊，但民众党的主席郭文哲话讲要做联合政府，
去互郭台铭口说困无饱。郭文德表示，伊是为互台湾继续拿力相达，才会提出这个想法，毋是困无饱。甲支持者瓦军握手拍招呼，副总统赖清德要代表民进党参选2024年的总统。拜六下晡，高雄市首先成立信赖台湾之友会，起面超过2000人到场。赖清德强调，明年的大选若甲台湾有关系，也牵动印太地区的局势，爱民众选出正确的道路，坚定支持民进党。2024年总统甲立委的选举，牵涉到台湾的未来。嘛影响到民主的体制是毋是有法度通延续后代子孙的幸福，甚至嘛影响印太地区的和平甲稳定啊！要参选总统的人有民众党主席郭文铁，回国了后头一个行程是到台中迎接大甲妈祖回銮。离别到台湾时，佫再讲出组成联合政府的想法，希望取代甲民进党提来口号，确实红海创办人郭台铭批评是拄回国无困饱。我啦，我不是还没睡饱，我还没睡嘛，不是一个办法的。台湾永远从30几年前分裂到现在，要一个让台湾可以重新团结一次的。郭文天讲，以总统蔡英文访问美国，前总统马英九访问中国行程来看，伫外国人眼中，台湾就是分裂的国家。希望和台湾会使重新团结一摆，也有加5月7日领表参加民众党党内初选，选过正式争取总统的大位。记者综合报道。安娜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当日争取代表国民党选2024年的总统。郭台铭下晡参加座谈，讲有 AI 协助，以支持核数电棒。佮讲台湾和美国往来，毋是干那会当买武器尔。伊无希望台湾变甲乌克兰同款的情形。另外，郭台铭网络的声量赢过新北市长侯友宜。侯友宜表示，面对风雨，拢会做伙为国家打拼。鸿海创办人郭台铭争取代表国民党参选总统，展开全台抢药之路嚟到台北场，集中伫 AI 科技，讲到台湾后一个复国新山。郭台铭指出 ，AI 是新科技发展平台，那未来台湾总统需要具备国际经济科技的3大能力，也对核数中企表态有条件支持中企。针对美中2大强权对立，伊无希望台湾像乌克兰安尼加做武器训练场。为什么一定要战争？跟美国的交往不一定只有买武器，是一个你输我赢的。只有我们帮他来合作，帮他投资，美国也要发展经济。台湾我不希望也变成人家的武器训练场。民众党主席郭文德下领表参选总统，提出联合政府。我嘅观察，郭瓜配敢是破局。郭台铭表示，家己也未为犯拿出线，无资格讲合作。也毋过双方合作的空间真大，讲到新北市长高虹安就是会当合作的例。那新北市长侯友宜网络声量落后，郭台铭以及关注。侯友宜表示，面对任何风雨，都是刚心刚力，当在为国家尽力。谢谢大家都关心我们的事情，其实只有一件事。能够为国家、为人民多做事，大家都是同心齐力的。针对郭台铭淡出降速轮，讲台湾伫中美之间行降速，红看做甲背水轮比较。侯友宜回应，只要会当互国际看到中华民国，拢值得肯定。记者综合报道。国内边境解封了后，花莲机场迎接头一逝国际航班，有74个越南旅客到台湾。另外，交通部长王国材宣布5月7日开始。来台湾自由行的外国旅客，拢有机会抽5000块的消费金。希望今年观光的人数有600万人。外籍航空的包机离北下晡慢慢降落花莲，为了欢迎这只首航的包机，也特别喷水泉。花莲县府伫入境的大厅安排阿美族的传统舞蹈，欢迎大家。总共74个越南旅客5天4夜行程，大家拢真期待。泰鲁阁，然后还有七星潭、东大门，对，然后就再回去台北玩2天，6、7续再回来花莲玩。这是疫情解除禁令了后，花莲机场头一摆有国际包机，隔3年总有外国旅客对花莲入来。花莲有228位旅客坐原班机到越南，先去以往必须去桃园机场，才会到出国的麻烦。有在花莲搭过这样子的直航包机吗？之前有，我妈妈他们有搭过，就是去山东的时候。但是疫情很久都没有飞。对对。那现在有恢复，觉得怎么样？就很 happy。
每朝观光业者拢真期待，拢办出上新的伴手礼，希望官府会使多多安排直飞航班，带动花莲的商机。因为疫情也睽违3年了，那也很开心，这次就是有那个越南的飞机可以过来。对，那像外国客来台湾消费的能力也蛮高的。官府讲，唔那越南，即阵也伫甲邻近的国家讲包机，希望因为花莲的观光带来一寡活水。首先是锁定了日韩，还有新加坡、马来西亚、东南亚等国家。我们之前这个仁川、釜山定期的这个伊斯坦航空的这个包机，我们也正在积极的洽谈中。为了吸引自由行旅客来台湾观光，交通部也宣布，由台湾金福气活动对5月初开始，各界自由行来台湾旅客有机会抽5000块的消费金。另外，依照团体人数加在台湾的天数，提供5000到5万块奖助金的申请，加经半年以后也重新来启动。记者综合报道。前总统马英九去希腊参加论坛，有真侪争议。毋那官位的称呼互人改掉，马英九咧谈话时，佮讲到9日共识。伊批评总统蔡英文讲台湾甲中国无牵连的这款讲法是违反宪法的回事咧。那咱陆委会认为马英九毋那配合中国的言论，佮批评现任总统实在真无办。In changing my title from former Presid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on Taiwan to leader of Taipei City. I accepted her apology. 出席希腊第2回经济论坛，前总统马英九出现风波无断，除了名称一直封改，变作中华台北国民党前总统。伫甲学者对谈的时，佮较批评总统蔡英文过去3年2摆讲中华人民共和国甲中华民国互相无隶属，明显违宪，需要回事嘞。She has both broken her commitment made when she was sworn in as president in 2016. She has made no corrections and apologies so far. 马英九表示，民进党继续拒绝9日共识，两岸和平真歹实现。这个言论引起讨论，陆委会认为马英九顺应中共的讲辞，佮批评咱国总统是再度失态。联乡地会也真不满，认为是严重失格，佮就机会设备中国对台的军事威胁，敢是也有资格接受前总统礼遇。马前总统这一段时间在国外的言行作为呢，让国内的很多人看了以后都感到非常的失望。我也不便在这里再多说什么。他配得上这些礼遇吗？我觉得我们台湾社会应该要认真严肃地思考这个问题。对批评马英九基金会执行长萧旭琴也反击，认为陆委会误导咱国民众屈泰山应该随清时，表示只有回归中华民国宪法，坚持两岸不是两国，才会当坚定守护台湾。记者综合报道。新竹市长高虹安洪指控做立委的时诈领助理费。主席会嘛告伊任职期间申请专利涉嫌背信，台北地检署长以被告的身份传唤高虹安，不过高虹安强调会配合调查，希望司法行一个清白。我自己也是第一次才看到资策会提到的内容真的是让我觉得实在是太扯了，而且非常的瞠目结舌但是因为其实在侦查阶段我也不好就是跟外界来做报告，但是我想这个案件告一段落的时候，我也会来跟大家说明这整个过程。检调司法秉持着法律人的风骨，还有客观的事实证据，那尽快的侦查完毕，还我一个清白。台北地检署长第2届传唤高虹安，主要是要厘清高虹安做立委的时涉嫌诈领助理费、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甲伪造文书等罪。另外，主席会嘛告高虹安涉嫌背信，检察官嘛要求高虹安来说明。来看新北土城一间饭店，因为恶毒气冲突，共开51枪，引起社会惊吓。在弄未成年开枪的主嫌，一个适龄的查甫人，伫马来西亚被抓到，昨暝已经押回来台湾，不过伊同款唔认罪。霹雳小组的成员甲门讲破，直接入去凤林会据点，抓到侪名成员。新北市警方甲20多人带回去，就连这个关键人物也抓起来。这4名查甫人外号叫做海翁，只有23岁。家己讲是凤林会中学组长，有早起的前科。警方认定土城饭店枪击案，伊就是幕后的总经人。涉嫌叫这个少年开枪，4名嫌犯案发了后就买机票走去马来西亚，验过伊行踪早就互掌握，落地了后随互抓起来，滞留伫当地机场足足有8天。透过刑事局驻马来西亚的联络官，
跟当地的执法机关做一个合作，然后顺利的把这个林姓的主嫌在昨天晚上弃返归国。台马共同来合作，28个人阿该登来台湾，只是有对犯行一概拢无承认。而且案发生，警方初步研判，甲两派黑帮金钱纠纷有关系。刚开始是因为一起债务纠纷引起双方的一些误会，然后双方的小弟互相挑衅，而引发了这一次的枪击案件。因为红人会涉及到枪击案的部分，我们所有犯前的讲全部都已经逮捕归案。警方对上发现，红人会有一个车手阿雄欠华山帮几800万块，伊私底下甲这个差钱先提起现钱。结果怀疑有乌食乌情形，造成两派人马伫双北街路上11天互相开枪67枪。这摆红人会有28人互抓起来，有7个人是未成年，占1/4。黑帮少年化问题也特别引发大家关心甲注意。记者综合报道。林务局昨下晡收到恐吓批，讲5月7日要伫阿里山乌白攻击人，搁要放火，而且规定会直播放送。嘉义林管处随报警察处理，警察嘛到位加强巡逻。林管处嘛要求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的人员要注意游客看到木栅危险物件。不好意思，我检查一下。环境检视每一台要进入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的车辆，园区内底公厕还有餐厅这的所在，因为28号下晡，林务局接到恐吓批，批中有写着5月1号即天要伫阿里山随机来攻击，而且放火，还佫写着伊的通盘会伫边仔直播。在今年3月份，在脸书预告要在桃园机场、松山机场，随意伤人，在今年1月份要在桃园机场放置炸弹，同一个署名。嘉义林管处表示，恐吓批写的名，甲今年3月牛角要伫松山机场、桃园机场等等的恐吓案同款，敢是共一个人所写，搁爱来了解。毋过网络的 IP 位置拢伫国外，真歹锁定，已经请警方来协助调查，嘛且当然要注意，敢有载着危险物品的游客。即日起加派警力巡逻，调派刑事人员至阿里山游乐区相关景点做场地勘查、安全维护。恐慌啊！你哋恐慌吼，好，所以看到这新闻，你感觉讲这人咧？小爱紧抓起来。26号伫桃园机场，才有班机有可能防恐吓要放着爆裂物，倒伫班机停伫接驳机皮管顶，嘛关闭着南坡道来详细检查。28号下晡，嘉义林管处阁收到恐吓批，当地警方已经成立专案小组，嘛提醒民众，若收到这个批，唔通阁再传出去，才袂造成惊吓。记者王刘婷、柯正俊嘉义报道。来看台北松山主会堂，但年母亲节进前拢会办台北母娘文化季，今年已经是第16档啊。早起假，照景2节的活动正式起过。若总统蔡英文嘛有到位，毋若是照景，伫大巨蛋嘛有音乐会，要用文化甲艺术传达信念，提起信众对母亲爱感恩。台北市松山主会堂的母娘出巡，总统蔡英文、内政部长林佑昌、台北市长朱万安拢有来参加。伫今仔早起正式起驾。我要特别谢谢松山慈惠堂，发扬母娘的慈悲精神来做公益，像是捐赠过超过40辆救护车，还有提供清寒学生的奖学金，这些行动都是为台湾社会带来正面的能量。王母娘娘出巡，沿路信众排队软脚骹。伫2到30这2天了紧，祈求台湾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今年参加的人数比往年拢增加超2倍至3倍，今仔日估计超8000人至1万人。已经有16档历史的台北母娘文化季了紧嘉年华，有各地顶头来自会宫斗闹热，艺个火车车队护驾随行，现场是闹热滚滚。对，我逐年拢缀母娘。绕境啊！逐年拢足热闹的，拢逐年有来看那个母娘的文化季，所以来软脚骹，感觉是足好的。母娘是民间对妈妈也是年岁较大女性的称呼。王母娘娘是民国38年以后伫台湾出现的民间信仰。信徒见面拢会以母娘慈悲小借问。台北松山主会堂以社会公益出发，到当地母亲节进程了紧结束，会伫台北大巨蛋办大型的音乐会。提醒信众着爱感恩母亲。
记者曾俊佑采访报道。今年是云门舞集50周年，创办人林怀民的代表作作品《新团》，因暗会伫国家戏剧院的室外同齐转播。林怀民嘛会带舞者出来写舞，甲现场的观众做伙祈福，望台湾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山岭舞者行到外口，云门舞集创办人林怀民亲身指导排练，出团写舞，刷来。大型的红布条雄雄有开，在风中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几个大字就安尼出现。亘古以来万民的一个祷告，所以今天晚上也不例外。云门舞集50周年，全台展开巡演，彰显代表舞剧新团，讲述先民对长山过台湾，经过渡海行行，甲开垦的心路，团队突围的勇气甲辛苦。我想这是永远的，永远的。新传里面的奋斗也是永远的。全台将近24000张门票拢卖完啊！台北场室内巡演是为一场同步伫国家两厅以头前的户外广场，以大规模方式展播，互代表性画面彰显伫户外，也呈现伫观众的面前。新传有特别的意义嘛？它是我们中美断交的时候的舞马嘛。我们是学舞蹈的，对，然后之前就有买票但买不到，所以就一定要特别来看看。为少支持者早就来占位，虽然借使继续大规模来见证这出的舞剧，不过相信上款是真震撼的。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报你知，最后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18度到21度，中部地区20度到29度，南部地区23度到31度，东部地区19度到27度。外岛地区16度到23度，各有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稍等下请继续收看《青春咱的帮》，我是陈怡芝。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